哎，你知道吗？我们每天都在做的一件事就是呼吸，这里面其实藏着一个能改善我们肺部健康的秘密哦。今天我们就要来聊聊胸腔物理治疗里面2个很关键的技巧，怎么样有效率的呼吸，还有怎么正确的咳嗽。听起来好像很基本，但相信我，一旦你掌握了它们，就等于拿到了通往更健康肺部的一把钥匙。想想看，我们一天要呼吸好几万次，这几乎是个不用思考的本能动作。不过，你有没有停下来想过一个问题？我现在的呼吸方式真的对吗？真的有效率吗？这个问题的答案可能比你想象的还要重要很多。好，我们就来深入聊聊这个问题。首先，为什么要特别练习一件我们天生就会做的事呢？答案就在于我们要去发掘呼吸的力量。其实练习深呼吸就像是给你的肺部来一次全面的升级保养。它不只能够修正我们平常不自觉的那种又短又浅的呼吸，更重要的是，它能训练到我们的横膈膜，也就是我们最主要的呼吸肌肉。你想嘛，当肌肉变强壮了，肺部交换气体的效率自然就提高了。意思就是有更多的氧气可以进到我们身体里，而这一切最终可以帮助我们预防像是肺扩张不全这种比较严重的肺部问题。那么具体到底该怎么做呢？来，我们就从最核心的一个技巧开始，叫做腹式呼吸法，也就是我们常听到的横膈呼吸。只要掌握了它，你就等于打下了所有高效呼吸的基础。步骤其实很简单，来，你可以现在就跟着我一起试试看。首先，找一个你觉得最舒服的姿势，坐着或躺着都可以。然后把一只手轻轻地放在你的胸口，另一只手呢就放在你的肚子上。都好了吗？好，现在用鼻子慢慢的、深深的吸一口气，去感觉你的肚子有没有像一颗气球一样，慢慢的把你的手给顶起来。接着把嘴唇撅起来，像在吹蜡烛那样，慢慢的把气吐光。这时候你会感觉到肚子很自然的往内缩。在吐气的最后，你还可以轻轻的用手压一下腹部，帮助肺部把最后一点空气排空。关键就在这里哦，吸气的时候，你应该要很明显的感觉到是你肚子上的那只手被温和的往上推，而胸口的那只手几乎没什么动静。对，这就证明你的横膈膜有用力，你用对地方了。那吐气的时候呢，过程就正好相反，你会感觉到腹部很自然的往内缩，你的手也跟着往下降。去感受这个起伏，这个一鼓一缩的节奏，就是腹式呼吸最精华的地方。那平常要怎么练习呢？你可以试着这样安排，专心练习1分钟，然后就放松休息个2分钟。刚开始不用给自己太大压力，慢慢来，再以每次练习半小时为目标。要记得哦，任何练习持之以恒才是看见效果的关键。好的，当我们学会了怎么样有效率的吸气之后呢，下一步就是要来掌握怎么好好的吐气。所以我们要介绍第2个技巧，叫做撅嘴式呼吸。它是一个很棒的工具，可以帮助我们控制吐气的速度，让废气排得更干净。这个技巧的重点在于它的节奏。首先，一样用鼻子轻松的吸气，心里可以默数个3秒钟。接着，把你的嘴唇轻轻地撅起来，想象一下，你好像准备要吹熄一根在很远地方的蜡烛，然后稳定而且缓慢地把气吐出来，让气流通过这个小小的嘴缝，心里可以默数到7。你发现了吗？关键就在于让吐气的时间是吸气的2倍以上。好，现在你已经掌握了深度吸气和控制吐气这2个技巧了，这就像是你已经帮你的肺部充满了力量。接下来我们就要学习怎么样运用这股力量来进行一次有效率的咳嗽，把我们的呼吸道清一清。你听到这里可能会想说，咳嗽不是天生的吗？这还需要学？你还真的说对了，这需要学。一次有效的咳嗽跟那种无效的干咳，效果可是天差地远。它是一个能真正帮助我们保持呼吸道畅通的重要技巧。所谓的有效咳嗽，可不是随便咳2声就算了，它是一种能够把我们肺部深处的痰往上带出来的专门技巧。这非常重要，因为它能预防痰液一直堆积在肺部，进而大大降低引发肺炎的风险。来，我们一步一步来完成。首先，坐直，肩膀放轻松。你可以拿一个枕头，或是用自己的双手轻轻地抱住肚子，这可以在你咳嗽的时候给你一个支撑。准备动作是先做几次我们刚刚学会的腹式深呼吸，让肺部充满空气。好，在最后一次深深吸饱气之后，憋住气，身体稍微往前倾，然后用肚子的力量发出一连串短促而有力的咳嗽声，把气体跟痰一起带出来。这也正是这个技巧最有价值的地方。你看，每天只要花个几分钟，就能为你的肺部健康带来长远的改变。这不只是一套动作，它更像是你送给自己的一份健康大礼。从你的下一次呼吸开始，你准备好迎接这个改变了吗？